大家好，我是车乐哥。今天来的这位车主的车啊，在别的地方人家检查过，说4根减震，而且下边很多胶套啊、支臂啊都需要更换，换下来可能整体要修了1000多块钱。因为这是一款比亚迪，它的配件不值钱。最后我看过以后呢，就这边一个有问题，就一个减震出问题了，还有一个下支臂的球头。我拆下来给朋友们看如何检测，如何避免上当过度的维修，大家一起学一下。很多车的朋友在换减震的时候啊，总是没有坏就换，非常的可惜。这辆车它就是减震坏的很厉害，我就拆下来给朋友们对比一下新旧减震如何检测它坏了没有。哎呀，这是新的，待会我旧的拆下来给朋友们放在一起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已经把这个旧的减震给拆下来了啊，朋友们一定要注意啊，这个减震如果不漏油的情况下，90%是不会坏的。他这个车主呢，去别的地方，人家给他检查了一下，说4根减震都要换，换下来可能要1000多块钱。但是我在这里检查以后呢，只发现就是他右边的这一个坏了，换一个呢100多块钱就行。我不知道别的是为什么，我给朋友们测试一下，它什么样情况下是坏，咱们以后自己再坏的话可以判断一下。来，把旧的、新的全按下去，用力。好，松开，看它能不能弹起来。朋友们看啊，新的这个时候自己虚虚的，慢慢的就升起来了，但是这个旧的始终不会升起来。其实就是怨它里边的这个油啊全部漏完了。朋友们一定要注意，它如果漏油的话，朋友们可以看到它是不会干的，不像水一样，它里边这个油始终保持的油。你只要看到你的减震下边非常的油性，那么就是减震不行了。来，咱手动的给它拽动一下，给朋友们看一下。看，我们只能手动的把它拉出来，而且拉出来以后呢，它不能够在上面保持，松开，它自己呢慢慢的就会脱落下去，而且呢非常的松，我用一个指头就可以把它按下去。而这一个呢，它的力度非常的强。如果朋友们想自己换的话，一定要注意啊，一定要把这个弹簧给它收起来，非常的危险。咱们不能的话直接释放，那样会伤着人的。而且给朋友们看一下，它这个下面呢没有多少东西，就一个拉杆球头，就是这一个。但是我后来发现呢，支臂有点旷。朋友们看一下，它的支臂呢就是这一个。如果朋友们在下边检查底盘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啊，它这个胶套里边有一点裂缝的话是没有关系的，只要它没有整体脱落啊，都不影响的，和这个是一样的。但是如果这个头它一晃动的话，那就跑这就会异响了。我这样颠它就是有松动，而这边这一个呢非常的紧，我搬都搬不动，就是磨损的过旷。到这个时候再换它也不晚。另外再给朋友们看一下，这是减震的上顶角。如果你的减震不漏油，而且你感觉这边异响的话，90%都是这个减震的上顶角坏了。单单的就是它坏了，已经被压缩压扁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换这个东西就行，一个这也就10块20块钱，千万不要把减震给换了，一根减震最便宜的下来要100多块钱。所以说你不要听他们过多的给你过度的保养，那个是没有用的，框外的多花钱。我们在换新减震的时候，不是说一定要换总成，只需要换这个减震芯就行。上次有个粉丝朋友给我说，他换过以后呢，噪音比较大，说打方向的时候总是响一声。所以说，朋友们有些修车他不专业的话，朋友们一定要注意啊。它下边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位置的，这个弹簧放的时候一定要顶到这个位置，不然的话你装好以后呢，它后期你打方向的时候它总是响一声，包括上边也是一模一样的，一定要给它顶到位，错一点都不行。那么它在跑的时候就会咯噔咯噔的总是响一声，一旦出现这种情况的话也很好修，要整体的把它拆下来再重新的组装一遍就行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朋友们，像这种单个的换，他们的价位都不贵，像是一个减震一个下支臂呢也在100多块钱。所以说朋友们在修这种底盘，因为它的异响声音很杂，有些时候咱们车主自己无法判断哪个位置，所以说很容易过度的这种修理。有些人确实是检查不出问题的话，就会跟你说时间长了要换，绝对没有这么一说啊。
因为咱们很多朋友在这种一线城市、二线城市跑的话，那种路面非常的好，所以它的底盘件基本上是不会坏的，10几万公里啊，10年它也不会坏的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啊！想让更多朋友免上当的话，记得转发哦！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再见。